当美国在监控我国水域，以打击伊朗石油在暗地里转售，同时担心我国沦为哈马斯募资的地方。昨天突然有一篇以路透社之名流传的报道，报道指出，由于我国支持恐怖活动，成了东南亚第一个被美国制裁的国家。不过通讯部长法米、美国驻马大使馆以及路透社呢，今天都异口同声辟谣。法米下午在社交媒体转发假讯息的截图，并表示，根据路透社新闻团队的澄清，他也已经向美国大使馆确认过，证实有关报道是假的。另一边厢，路透社新闻团队也在社交媒体发布简短声明，任何指我国成为第一个被美国制裁的东南亚国家都是假的，路透社不曾做出相关报道。与此同时，美国驻马大使馆发文澄清，美国没有对我国任何企业实施制裁，也没有将我国列为支持恐怖活动的国家。社交媒体流传的内容都是假新闻。